各位朋友，大家好。我们今天来分享的是这台 Honda 的 CR-V。这位朋友说，他的车开起来一直有一个叽呱叽呱的声音。我们来试一下车，了解一下，看到底是什么问题。这个铁套就是异音的来源，旧的铁套中间都已经断裂，现在在清洁除锈。这个工程还算蛮大的，需要这么多的特殊工具来处理。它的瑞士的强化铁套用起来比较扎实，操控性也会比较好。铁套安装完成。Honda CR-V